按计划，我们搭12小时夜巴，早上8点抵达安塔利亚，接着我们搭车到机场取车，要展开接下来4天3夜自驾之旅。我们会开在第400最美公路，沿途经过 Kos、Fayeti， 隔天再前往 Denizli， 最后在塞尔丘克参观完尼佛索，最后一天开到伊兹密尔机场还车，最后搭飞机回斯坦普机场，完成稳顺时针玩土耳其的维萨心愿。虽然一出完车就开始下雨，但我们还是坚决要去跑景点。第一站来到世界上保存最好的古代剧场之一。Aspendos Theatre， 它呢距离我们今天晚上住的地方差不多40分钟到1个小时左右。它变成1个小时是因为雨太大了，我车速有点慢。它就是一个罗马时代的超级岛剧场，的容纳量大约是15000人到2万人之间。这是我们土耳其的第一个剧场。接下来还会去看很多个剧场。Aspendos 门票是15欧元，土耳其的门票都是以欧元计算。Aspendos 也是一个至今仍在使用的剧场，若有演出，门票都是一票难求。Aspendos 的座椅像洋葱一样完美的半圆形，舞台后面是3层的科林式建筑，最外围有59个拱形门，拍照起来超漂亮的。但因为剧场太大，拍照起来真的很累。所以你现在要先下去帮我拍。这样子我要怎么帮你拍在下面的照片？还在交换，当散步了。所以我今天下去帮你拍。但事实证明，这个我们是能走几次，可以有点累。而且我们还不断的遇到下雨。下雨了 ！Oh my god！ 下雨！哦不！好像又要下雨了，怎么办？赶快绕跑！又要来一场下雨了。座位的部分上层21排，下层20排，楼梯设计的高度比座位低，方便大家行走。但下雨天的大理石真的很容易摔死。座位的部分，两侧包厢是保留给皇室牧师官员，第一排保留给议员法官，第二排保留给军队高级长官。当时的女人如果要看表演，只能坐在最上方，剩下的座位开放给一般市民。这个有椅背的是贵宾席，我坐的不自在，因为椅子是湿的。西元建于西元161到169年之间，所有这一切已经有1800多年历史，不能跟埃及金字塔的4000多年比，还是很厉害。西院是位于古城山丘的东南坡上，意思是这个城市应该还有其他建筑。当我们往上走，想要去探险，才发现大为失望。我们现在在 Aspendos 后面小山丘，想说可以去看那个遗迹跟它的运动场，但看起来他们都还在盖。台上面它是大型运动场，但目前看起来还是杂草废土一堆。把古迹盖完再给我们现代人参观。踩点完我们就回饭店睡觉了。我们下午在干嘛？睡觉了，好爽！以后不要再搭夜车，我们老了。雨好大。那怎么观光？我们不观光了。顺路和安塔利亚电车拍照没有被撞飞就是观光了。对了，安塔利亚住宿不贵，这晚1300。隔天早上我们要离开安塔利亚。电车程大约7个小时，所以我们一早就启程。很幸运，3个小时后从烂天气开到变好天气。我们目前开在这段第400沿海公路，看着地中海还有这些小房子。室友问我想不想住这里，我已经住南头了，我其实知道这种与世隔绝的感觉。我觉得住南头就可以，而且你看，你每次去小琉球，他们那些房子都海吹的生锈啊，所以我觉得住海就是漂亮而已，耗材应该蛮多的。但度假来说，真的很美。也因为路途很美，我和副驾快乐聊天到 Kos。平常的我开这么久，大概早就情绪不稳定了。重头戏来了 ，Andy Pelos Theatre， 西元前1世纪建造，所以距今是2000多年，容纳量约4000人，免费而且没有限制开放时间。它是我查到唯一面对大海的剧场，加上它舞台非常小，就算没有任何的演出，地中海就是它最棒的表演。虽然剧场离市区很近，但赶时间的我催促室友不能看太久，让他对这边念念不忘。小失望是这剧场大部分的台阶都有用水泥之类的现代建筑修复，比较不像昨天的 Aspendos 这么讲究，也有可能是因为它免费。来海边城市少不了的就是出海行程。我们这趟有坐船出海的行程吗？没有，因为太冷，然后夏天来土耳其很适合搭船出去，但是这辈子也不知道会不会再来土耳其。我们土耳其很多地方都没有逛，可是是不是我问？这土耳其太大，我们假太少，不是钱太少，都是。接着再开4小时的车抵达下一站。导游，我们现在在哪里？Kayako City。他以前是希腊人住的，然后跟土耳其人协调，他们全村撤离，住在这里的几万人就撤离。因为之后的地震剩一些残骸，但这是一个曾经的村庄，但是后来都没有人住，所以这里好像也叫做鬼城，是一个 old city，but nobody live here。然后这里主要看一间教堂，因为这里教堂保留的还算完整，但教堂没开，哭哭。Kayako 以城市繁荣的希腊东正教村庄，但在1923年的希腊土耳其人口交换政策下，变成鬼城，防止坍塌，教堂变成围楼，像个废墟城。虽然政策是以宗教信仰为基础，东正教教徒离开土耳其回到希腊，穆斯林离开希腊回到土耳其，一是希望内部族群雷同，以保内政稳定。上百万人名义上返回了祖国，但实际上穆斯林也不一定都是土耳其人，也不会说土耳其语。东正教教徒也不一定保留了希腊传统文化。它就是土希战争后导致的遗弃村庄。门票1个人3欧元，很适合喜欢探险健走的人来踩点。最后我们花了一点时间在这边拍照。接下来是今天最后一个景点，阿明塔什之墓，在土耳其 Fayeti 离鬼城不远，古利西亚文化的重要遗址。就如你看到的，他把墓凿进山壁。古利西亚人是小亚细亚古代文明之一，具有独特的墓葬文化。阿明塔什之墓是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岩石墓，这里的门票也是3欧。
虽然在路边就可以看清楚整个古迹，但登上墓穴可以俯瞰佛耶蒂小镇的景色。比起花3欧看空空可怕的墓穴，市景我比较看得懂，大概这么漂亮。这趟行程，我很认真在看蒙阿波，埋在地下的，盖在陆地上的，凿在山壁里面的。回民宿前我们在讨论土耳其，它物价其实很高，它的最低薪资到底怎么来的？我真的没有理解。领最低薪资的人到底怎么活？我也没有理解。我们没有故意吃很贵的，我们就尽量找一些很简单的小吃跟餐厅，其实吃下来也都超级贵，完全不能理解。接下来我们抵达民宿，看起来很舒服，不过我们明天也是要早早出门。晚安，拜。